天气风险的朋友们，大家早安。杜苏芮台风呢，在昨天晚上呢，已经进入了巴士海峡哦。那暴风圈的边缘呢，目前已经逼近这个恒春半岛所以说气象局呢，在昨天下午发布了今年的第一个陆上台风警报。那从昨天晚上一直到今天清晨的这个观测资料来看呢，台风中心呢是在吕宋岛的北部近海缓慢的向西移动。那受到吕宋岛地形的影响呢，看起来走的有一点摇摇摆摆的那预估从今天的白天开始呢，台风中心会逐渐转向西北的方向移动。那大方向来看的话呢，是趋向台湾海峡的南部也就是台湾的西南方海面所以说今天呢，杜苏芮台风呢会离台湾越来越接近。那暴风圈呢也将是由南往北逐渐的涵盖着南台湾地区那预估到今天晚上的时候呢，包括这个恒春半岛、台东还有高屏一带的陆地呢，应该都已经陆续进入到暴风圈之内所以说对台湾的影响程度呢是有越来越大的这个趋势。那预估明天一整天杜苏芮台风是一路会朝西北的方向移动，继续进入这个台湾海峡南部然后往大陆福建沿岸这边靠近。那中心呢会经过台湾西南方的海面那预估最接近台湾西南沿岸的时间呢，大概是会落在明天的傍晚一直到午夜之前的这段期间。那台风中心呢离沿岸陆地呢应该还有超过100公里以上的这个距离那明天的午夜过后一直到后天的后天周五的清晨呢，台风中心呢会逐渐的靠近福建的沿岸。那礼拜五的上午应该就会在金门的西南方沿海登陆了。那这个时候呢，台风的暴风圈呢就渴望逐渐的脱离台湾的陆地台湾本岛陆上的这个台风警报呢，有机会在礼拜五的上午就会解除。那至于说外岛的这个陆上台风警报，还有台湾周围的这个海上台风警报呢，则可能要等到礼拜五的下半天才有机会解除了。那按照目前上述的这个变化来看的话呢，今天礼拜三迎风面的花东、恒春半岛还有南高屏这一带的风雨呢是会逐渐的加大的，尤其是下半天之后到晚间随着暴风圈开始进入陆地，整个风雨的状况呢会更明显。那至于说东北部的宜兰还有北部的大台北、桃园一带虽然说是在台风的外围但是因为偏东风的影响，也会有一阵一阵的这个风雨出现的状况。中部的深山地区呢，降雨呢也会随着时间而逐渐的开始累积。那至于说新竹以南到台南以北的这个西半部平地呢，因为受到这个山脉屏障的作用今天的风雨状况可能还不会很明显的出现。那反而要留意就是因为背风沉降作用而出现的这个局部高温的现象预报资料来看的话呢，有机会出现到36到38度高温的这个状况所以说迎风面跟背风面的天气差异呢，看起来会非常的明显。那明天礼拜四一整天呢，还是台风影响最大的这个时间。虽然说台风中心附近最强的风雨看起来是不会直接进来但是风雨比较大的区域包括这个花东啊、恒春半岛，还有南高屏，还有外岛的这个澎湖、金门一带呢，还是要特别留意这个强风豪雨出现的这个状况尤其是山区降雨有机会到大豪雨以上的这个等级。那花莲花东地区、恒春半岛，还有南高屏的沿海，还有就是在澎湖、金门这一带的地区呢，是有可能会出现到10到12级或者是以上的这个强阵风的要特别的小心那宜兰大台北到桃竹一带呢，则是就一阵一阵的这个风雨的状况会持续的出现。那山区的雨量呢，也有可能会来到这个大雨甚至是豪雨的这个等级那阵风呢，大概是有在8到10级的这个左右。那至于说苗栗以南到嘉义以北这一带呢，因为这个地形屏障的关系整个受影响的状况会比较小。那山区呢是有机会出现到大雨等级的这个降雨那整个风力是比较弱的大概只有沿海才会有比较强阵风出现的这个机会。那至于说到了后天呢，礼拜五台风大概就要远离了，整个台风警报呢也会逐渐的解除台湾本岛各地的风雨呢是会缓和下来的但是受到这个台风尾偏南风的这个影响，水汽还是蛮多的所以在南部跟东南部还有恒春半岛这些地方呢，要留意比较大雨出现的这个状况。沿海呢还是会有比较强的这个阵风那至于说外岛的这个澎湖、金门这一带的风雨呢，会持续比较久的这个时间，那尤其是台风中心
心可能靠近的这个金门哦，要特别留意这个强风豪雨，看起来要等到礼拜五的下午或者是傍晚之后，台风更进入这个福建陆地之后呢，风雨才会逐渐的小下来。那至于说周末期间看起来呢，还是受到这个偏南风还有低压带的影响哦，天气还是不太稳定的尤其是午后哦，可能会出现局部大雷雨的这个情况。因为台风刚过了这个关系哦，所以说周末假期如果要外出的话呢，还是要特别小心安全哦。那危险的区域还是暂时不要前往，会比较好一点。好，以上气象呢是由天气风险吴胜宇提供，谢谢大家。